雪神之策犯错，自去领三边天雷。太绝情了吧！ 疼吗？ 不疼，看来我得把这树养得再高一点，省得下次有人偷窥还不长记性。我偷窥你？本尊没兴趣知道你是谁，请回，还有你。慢着，这片花海耗了雪神多少心血，你说毁就毁了？你怎么这么没有人情味啊？本尊是神，要人情味做什么？你。 神界就没有我上古管不了的事。上古？雪莹见过小殿下，雪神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会为你主持公道的。明日我就把这薄幸狼贬到下界去。就凭你，三界主神？就凭我！你放什么手？该什么呀！我看该贬下界的人是你吧。我好心散姻缘于天界，只不过中间出了点小意外而已。滥用灵力，扰乱天界秩序，我看你不只是实力不济，更是毫无责任心。你又能好到哪儿去呢？空生了一副好皮囊，实则你就是个薄幸狼。你说雪神到底倒了什么霉，看上你这种人？我觉得吧，你不回神界挺有自知之明的。 像你这种神，呼吸在我面前，我都怕污了我神界的灵气。你干什么？我可是未来的混沌主神。你是天启带大的吧？是又怎么样？好的不学坏的学。哎呀，放我下来！你要干什么？放我下来！今日你缺席琼华宴，扰乱姻缘词，按律法该罚十遍天雷。你放肆！你放下来！ 智阳诓我收你为徒，请和我说你乖巧听话、勤奋好学，希望你不要辜负他老人家的一番苦意。回去告诉智阳，本尊替他罚完了，不谢。